防守就得这样快准狠啊。几个人之间的短传配合，精巧的高球，安德烈·皮尔洛，古利特，几次干净利落的短传配合，快攻的好机会，这个断球干净利落，没错，他们就应该这样打，进攻像潮水一样一波接着一波，是的，不过要看他们能坚持多久。很好的保卫，看看队友能不能发现。这是要传给观众吗？古利特，基里安·姆巴佩，一记直塞球，队友能接到球吗？打一脚，这球进了。在这个位置射门，他还能不进？等于把凯旋门搬到他眼前，他都踢不进呀。禁区里有这么多时间，进球当然就不是问题了。后卫对这次危机全然不全，这是集体的迷失啊。Après 64 minutes de jeu, le numéro 7, changement. Le numéro 15, pour le remplacer, le numéro 30, changement.等待开球的同时，教练员做出了换人的调整。AC 米兰打入扳平一球，双方战平，双方的攻势很有可能会持续到比赛的最后。这场比赛的门票实在太值了。他是不会轻言失败的人，一定会卷土重来的。对方负责制造问题，而他负责解决问题。他看到了队友的跑位，再打回去，把脚怒射。最后这脚打门能再精准些就完美了。我想他在门前的表现确实应该更好一些。这是一次糟糕的射门。Changement. Le numéro 22. À sa place. Le numéro 11. 球被抢了。转身向后传球。能进球吗？现在皮球无人看管。这是一次非常强硬的拦截。他们夺回球权，重新组织进攻。防守队员把球破坏了。扎吉，这下看着可真疼啊！这是个绝佳的机会，前面质量怎么样？哎呀，球被截了下来。卡卡，那抬脚射门。刚才场上的一瞬间仿佛凝固了。收拾吗？兰斯现在决定做出最后一次换人，飞身跃起，居然偏出了球门，双方都还没有能够得分，现在就看谁能够打破僵局。传球的准确度还要提高。西多夫，卡卡，他甩开了对手。现在势均力敌，控球率是关键，可不能总是丢掉球权的。现在无人持球，伸出一脚将球断下，裁判判了一个任意球。这次裁判比较宽容，不过我猜他也没几次机会了。对方球员的这个动作有点大，兰斯获得一个任意球，直接从中路找到机会，他直接打门。我觉得现在比赛的关键就是看谁能够更沉着，总不能那样失去球权。
有机会打反击，这尝试还是不错的，可惜没有能够骗到对手。难道这就是今天的大结局了吗？我们都期待着最后时刻有球员能够站出来打破僵局。直接射门，这是一次关键的解围，他算是逃过一劫。这种区域丢球实在是太危险了，我很担心如果再有一次类似的失误，他们恐怕就没有这么幸运了。AC 米兰进行了最后一次换人，范巴斯滕如大家期望的那样登场了。这一换人能为球队注入活力，破坏对手的攻防节奏。高高跃起，方向没有打正。他们在禁区内有很多选择，但是却在这时候互相谦让起来，这有点缺乏魄力啊。Il y aura 4 minutes de temps additionnel. 伊东纯也，右路这次进攻很有希望。看看能不能传个好球。球被弹了出来。看一下伤停补时四分钟。菲利普·因扎吉。力度恰到好处，范巴斯滕起脚射门，球打进了球网。他们做到了逆转了，他们的努力得到了回报。这球我上去都能打进，你觉得呢？马尔科·范巴斯滕显然是危险人物，对手却给他这么多的空间。就这样，比赛结束。这就是绝地反击的能力，他们在落后的情况下放手一搏，最终逆转了劣势。这是充满戏剧性的一场比赛，胜负直到最后一刻才分晓。我想许多观众都以为
Gli addetti alla sicurezza di tutti i settori sono pregati di recarsi nell'area dello stadio.从全局而言，这场比赛的影响力可能十分有限，但是很明显，荣耀的力量是如此巨大，它让场内外所有人的激情都汇聚于此，周围的呐喊声不绝于耳，伴随着自豪的赞美诗和歌声，编织成最动听的音乐。好的，现在比赛开始了。2002年贝克汉姆指骨受伤的时候，对整个国家来说无疑是一个噩耗。他是英格兰国家队的队长，也是球队的灵魂人物。当他确定能够随队出征时，我想整个国家都松了一口气，否则我们可能就没办法见证那场英阿大战了。正是贝克汉姆拿出他带领英格兰闯进世界杯时的神勇表现，才带领球队进入了淘汰赛阶段。坎特展现了娴熟的带球技术，安德烈皮尔洛打工的好机会，卡卡，他仿佛在跟对手说：“兄弟，到此为止吧。”反击的时候可不应该这么打，浪费这样的机会太可惜。质量怎么样？守门员化险为夷，他的这一档太关键了。这是教科书般的扑救，他凭借惊人的反应速度化解了险情。安德烈皮尔洛罚球，这次也没有例外。第一个角球机会能否传出好球至关重要。成功解围。转身向后传球，球员在小范围内倒脚，很漂亮的几次倒脚，这是一次重要的拦截。看看能不能传个好球。京多安像一支离弦的箭从左侧高速推进，福登，布里特，这是个快攻的机会。姆巴佩，门前失射，一脚劲射，但是被门将拒之门外。这下看谁能够先拿到球。他打算投桃报李。姆巴佩想要穿透防线。一次犀利的防守，大卫贝克汉姆，哎，又抢回来了。本泽马，球来到了左侧，阿方索戴维斯，罗纳尔迪尼奥，皮尔洛。本来选择很多的，却白白浪费了这么好的机会，不应该呀。福登，球像是粘在他脚上一样。他是不会轻言失败的人，一定会卷土重来的。看看能不能好好利用这一个空档。什么？他们做到了！场上的平衡终于打破了。这球我上去都能打进，你觉得呢？他的跑位很不错，有效地利用了空间，使得传球找到他更加容易，这样的射门也更简单了。AC 米兰先下一城，
尽管替补席并没有表现出什么激动的情绪，但是他们肯定在心中暗喜，因为这个进球是他们期盼已久的。福德，库尔图瓦扑得漂亮，双方都在追这个球。京多安，转眼间球又回到了他们的脚下。将球转移到了边路，古利特现在应该迅速由守转攻，姆巴佩、罗纳尔迪尼奥，一次不错的反击，本来有很好的机会，但是最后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，球被对方拦截，无功而返。安德烈皮尔洛几次精彩的护传，把球带到了前场，前面有队友在跑位，球来到了空旷的地带，现在他在边路拿球，罗纳尔迪尼奥，从对手那里抢回了皮球，布里特想法不错，可惜没能实现。福登一次犀利的防守，坎特，凯尔沃克，安德烈皮尔洛，很好的跑位，看看队友能不能发现，发起反击，卡卡，姆巴佩，这下处理不够果断，这样的机会并不会很多，没能把握住，非常可惜。即将打门，射门还不错。上半场比赛结束了 ，AC 米兰对现在的一球优势非常满意，但是如果刚才的球罚进，他们的心情肯定会更好啊。Signore e signori, vi ricordiamo che è possibile acquistare il programma dell'incontro odierno dagli stand vicino ai cancelli. Un bel ricordo della giornata.好的，比赛现在继续，一球之差，这个比分很关键。据孔子的《论语》记载，烂的传球不如不传。安德烈皮尔洛，他的任务就是确保让对方的进攻到此为止。福登，大卫贝克汉姆，福登，这是个绝佳的机会。长传寻找机会，有很好的传球机会，直接从中路找到机会，姆巴佩，基里安姆巴佩有单刀的机会，打一脚，将球扑住，惊人的反应速度，他出色的化解了险情。实话实说，面对这种级别的门将，射门必须要更刁钻一些才行。罗德里埃尔南德斯被放倒了，犯规。究竟谁能抢到球呢？这次抢断的跑位非常合理，丝毫不给对手机会。姆巴佩得分机会，抬脚射门，球进了，两球领先，他们可以踢得更加轻松了。简直太不可思议了，足球比赛少不了这样的单季闯关，这需要强大的平衡感和冷静的头脑，这次盘带非常精彩，这个局面可以说是相当的乐观呀。在1-0的时候，比赛的形势仍然相对的均衡，但现在比分差距扩大到了两球，球员的心态一定会受到更大的影响，一方的取胜信念更加强，而另一方对失利的担忧则越发的严重。基里安姆巴佩面对，是的，看起来像犯规，裁判给了任意球。保罗·马尔蒂尼位置非常好，断球成功，成功断下皮球，直接面对门将，他一路狂带，他选择打门，他们太狂暴了，好球！
这个进球很好地反映了他们的战术，等待对手出错，伺机发起反击。替补席有动作，应该是要换人了。AC 米兰三球领先，他们已经肆无忌惮了。整支球队就像得到了玄学的加持一样，他们已经势不可挡了。接下来两队的比分可能会被继续扩大。最后一道防线了，有惊无险。阿方索·戴维斯需要一记精准的传球，他将球清了出来，防线脑洞大开，哦不对，漏洞大开，卡卡，前面的进攻组织很流畅，但最后处理有点犹豫，这一犹豫机会就没了。身体优势，这一点让对手很吃亏。反击的时候可不应该这么打，浪费这样的机会太可惜。往前传，他看到了队友的跑位，球来到了左侧，视野很开阔。卡卡，菲利普·因扎杰，头球破门了，聪明的扑救。将球转移到了边路，快速向门前推进。三山巡绝不想输给对手，这下阻挡阻止了他的前进。卡卡，一个舌尖上的抢断。哎，我为什么要用舌尖呢？坎特想要冲破对方的防线，球现在无人控制，争夺还在继续。保罗·马尔蒂尼，帕特里克·维埃拉，梅西，这次进攻组织很有机会，不过最终还是没有造成威胁就被破坏了。拉斐尔·莱昂，一次不错的反击，本来有很好的机会，但是最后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。奥西姆亨，奥西姆亨，球来到了左侧。三山勋，出脚很及时，有机会打反击。特奥埃尔南德斯，梅西，这下处理不够果断，这样的机会并不会很多，没能把握住，非常可惜。现在他的抬脚失手。上演了一次神奇的扑救，裁判吹停了比赛，给他刚才的犯规出了黄牌。威廉厄姆尝试将球破坏掉，突然出现了反击的机会，就很快来到了另一边的半场。漂亮的断球，否则形势相当危急。
现在应该迅速由守转攻。福登，裁判结束了比赛。这是一场屠杀，一场歼灭战，一场大灭绝。这一切对他们而言啊，太轻松了。蔡慧强同学，能否谈谈你的看法？如果分析他们取胜的主要原因，我觉得他们很早地发现了对方中路防守的漏洞，于是有针对性地发起了猛攻。应该说，这也为对手拉响了警报，中路必须有所调整。好的，最后我们还是要感谢蔡慧强的精彩评论，祝大家晚安。